全国投资朋友大家好，我是林昌辉，欢迎收看股市未来学。台北股市在礼拜三盘中压回了超过百点，那里面有一个很明显的一个结构，就是今天从一开盘涨的都是生技医疗类股。那每一次在涨生技医疗类股的时候呢，通常在过去这段时间它都是一个反向的结构，可是很多人会跟你讲说是因为台子期结算，那台子期结算可是昨天之前你怎么看，不是你今天收盘才来说台子期结算，也不是一个很草率的理由说台子期结算，而是在昨天之前，其实它要涨生技医疗类股之前，我上个礼拜已经谈过。然后我们先看昨天的摩台四月，昨天的摩台四月其实我在今天的开盘前我就已经把它做一个把它印下来，我把这个图印下来，这是昨天的，不是4月15号，4月15号是往下压的嘛，那这是昨天4月14号的摩台四月，昨天的摩台四月其实已经有先破低，昨天的大盘还没有往下压的时候，其实昨天的摩台四月尾盘已经往下压，所以这个现象我昨天就已经注意到的。所以很多人说我是很认真在帮大家看盘，没有错，这本来就是我应该要帮大家去看的。所以昨天我已经提醒到大家了，昨天金融股创高的时候它会不会续强，如果它要续强它需要更大的量，可是我打一个问号，打一个问号的原因主要是因为我昨天已经看到了昨天4月14号的期货比现货要弱，那这个现象出现的时候，所以我昨天提醒大家，你今天4月15号你要注意这个短期的现象，这是一个短期的现象，而这个短期的现象的背后更重要的是怎么样去找到方法，治本的方法，怎么样利用未来的趋势一个平台内容，然后做一个投资人的改变，投资人本身的改变我认为是非常重要。那怎么改变，我们再来看该看到的，该注意到，该提醒的，我都会提醒大家。包括你说礼拜三涨生技股，那生技股在上个礼拜我们就已经提到预告，4月10号礼拜五，这个礼拜你要先抛弃成见，按照标准的作业流程，其实我上个礼拜已经看到这个礼拜的生技医疗类股它会动，所以到了礼拜三你看它全面涨的其实是这个类股，这个类股礼拜三涨，在上个礼拜你也可以稍微看得到，其实每一个动作之间哦，你都可以事先看到，你要不要去操作是另外一件事情，可是你没有时间注意到的我都会提醒大家。那所以不是只有台积电而已，至于台积电我认为就反而比较简单啊，因为台积电我在4月9号更早之前我已经提醒大家，它弹上去，它从142这个地方上去就跟这个第一个圈圈一样，这第一个圈圈上去是没有力道的，要下来在破低的时候再上去这个地方，这个力道才会强，我至少提过两次三次，所以当它上去下来，今天是不是刚好破142，破142是不是进入我画的这个红色的圈圈，我在上个礼拜它上去再下来，今天再下来这个地方是不是就符合我之前讲法，那这个地方再上去的力道我们就要一起去注意咯。那当然今天很多人会问到了一档股票是联发科了，因为联发科这一段从505到398这一段一路往下盘跌，然后今天再来一个比较大的一个跌幅，联发科一样了，我讲过了，你不是事后来讲说它怎么样，而是事前你本来就可以想有一个想法，你本来在事前493.5，这里是505，这个就是你刚才画面看到的一个高点505，刚下来493.5的时候，那个时候它有背离，这个地方其实它破低的时候拉上来它有背离，可是如果你只会背离，过去几年到现在，到现在节目当中你电视当中还看到很多人跟你讲背离，可是除了背离之外，我当时其实有谈到还有需要另外一个条件，你不是只有会背离，
493到今天398，差了将近100块。那这个 493.5 这个位置在什么地方？在3月17号这个地方，你刚才2月10号看到的 493.5 就是这里。那 493.5 它有背离啊，那背离为什么又跌？跌了再弹上来，再给一次机会。再给你这一次机会的时候，这两条线我讲了两年了，讲了两年了，这一次机会就变成是你比较后面的一个卖点。还有470、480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很清楚的往下交叉，往下压迫它，然后从480到今天 398.5， 这个过程不是从 493.5 这个地方两个点，这两个点你已经看了两年了，两年来你连问都没问的话，那你就太被动了。因为这些都不叫方法，这些都是基本上你每天看盘，你每天在进出的过程当中，你本身自己你就要能看到的，只是很多人没有时间看，所以我利用节目的时间来提醒大家而已。基亚、云城今天都有比较强，因为他们叫做生技医疗类股。那我认为呢，你如果套在基亚的投资人哦，在上来这个地方哦，你必须要再回到最原始的问题，这个地方是怎么做错的？然后他如果有机会上来这个位置，你要怎么做？你不是说股票卖掉而已哦，你必须要回到最原始的问题。一开始167这个地方，167那一天，然后最低有来到132哦。167到132也跌掉了35块哦。那167那一天你要知道说你当时犯的是什么错误，除了量的形态，除了它的压力，这个仍然是最简单的。那这个地方它的有一个位置哦，我明天用图形跟大家提醒。这一档股票基亚，很多人在这个地方哦，想说跌很多了，跌很多了，可是它在压下来的过程当中，你要怎么去解决你的问题，我明天用图形跟他做说明，这样会比较清楚。可是不是只有这些股票你会碰到一些麻烦，因为你如果不抛弃过去的一些没有用的方法，你还会不断的碰到更多的麻烦。这个也是之前投资者问到的问题，好，为什么感觉上他在整理了，为什么他又往下跌？那不是只有这短短的一段哦，这一段的前面各位知道它已经有很长一段时间了，一样回到过年前，这里融资谁去买的？其实我当时就讲了，你在102块半，有人叫你买，啊，问题是谁叫你买？而且你还用大量的融资去买，可是当你在买的时候，你没有操作标准，你的方法不对，你听到的东西是不对的，你就忘记了最原始的语言，最真实的语言，它告诉你，本来在这个地方再上去它就有压力啊，它就有压力，它就有压力，所以它就从102块半今天到96块，不多了哈，跌的不多，跌的不多，可是至少破了低点，这个低点它一路以来你可能买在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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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而且到最后还用融资大量的去买。这里还有更简单的，我后来还忍不住的，好，这是2月11号，我实在看不下去，我再画一个图形给大家更进一步了解。你如果说真的要用融资去买，你要跟他进出输赢拼一下，那你要至少要等到这个地方的改变啊，啊，这个地方改变他才会有这一段可以赚啊，这一段有30块钱嘛，啊，这里改变了没有？一样啊， 103.5 103.5 的时候他有没有改变？那没有改变，你不是多少的问题啊，不是说这个地方跌不多啊，不是这个讲法，是这个地方没有改变，你这个地方为什么用大量的融资去操作它？所以我当时忍不住我再讲一遍，因为我不希望说你一再重复问同样的问题，是很表示说都没进步嘛，才会换同样的问题嘛。那现在有比较更难的，好像今天的报纸会写，好，这档股票今天比较强咯，因为它第一季，哇，第一季的这个业绩很好，第一季的业绩很好，所以它拉上来。可是拉上来的时候又回到一个操作标准的问题啊，你有没有时间去看一下它第一季好是因为它的业外嘛，
啊，业外可是它本业过去这几年当中它几乎是没有成长，它有季节性，每年的第一季、第二季、第三季、第四季它有一个很明显的季节性，可是除了季节性之外它的基本的营收都没改变啊，啊，没改变靠业外不是我们要的标准。这档股票短线也很强，短线也很强的股票我其实都可以看得到了，哦，我不会看不到了，因为我很认真，我很认真的帮大家看。你短线很强，可是短线很强的股票你会变成说你怎么样去看到一个，比较标准的一个想法，就是它的基本面没有改变，它的基本面没有改变，那你至少要有一个简单的方式去判断这个地方。我为什么说红色的国晶化虽然它有一点缺点，可是这一点缺点它仍然让你看到的是不断的往上创高嘛，不断往上创高，往上创高的过程当中你至少看到以后你还有看它往上涨，你要跑都跑得掉，这表示说最基本的方法是有用的嘛。最基本的我一直在画这个红色的框框，画这个红色的框框其实是有基本的用途嘛。然后你可以选爆发力比较强的嘛，好，你可以选3455的油田嘛，好，这个是我们之前谈过的。所以这个过程其实你回头想错误在什么地方，基本的方法在什么地方，就算纯技术性的操作它也会涨，对不对？就算纯技术性的操作，就算纯技术性的操作它也会涨，可是它没有符合我现在要的。因为我现在用的是比较严格的标准，因为我们在带会员不是我一个人在操作，我必须要用比较严格的标准，所以它短线我虽然看得到它也会涨，因为这个基本的原理是一样的，什么样的位置你要去注意，什么样的位置你要去看，什么样的红色的框框你本来就会画，可是你不会看的是它到底有没有更严格的一个标准。短线上我都可以事先帮大家看，今天它也可以涨停板，你昨天可以看到今天它也可以涨停板，可是它都不能解决你的问题，因为它不能让你大量去做操作。这些你都在每天的会员专属的分析附录当中你都可以看得到。可是我现在要讲的是，好，我最近每天每天讲，那你每天每天听听了也许有点烦，要改变啊，要脱胎换骨啊，好，你一定要抛弃过去错误的，你听到的错误的，你自己心里面错误的一些感觉，然后把新的东西才能放进来。当你把新的东西简单的东西放进来的时候你才能够脱胎换骨嘛。我为什么一再重复重复重复谈这些东西呢？因为很简单的道理，如果我跟大家的做的报告最后没办法做结论，没有办法告诉你说一个公开的过程，然后我们等一下来谈这个黄色你没有看到的部分，这个部分你还没有看到的部分等一下下半段我来谈这个部分，反正每个月你都会看到，每个月你都会看到一个选股的公开的过程，每天晚上10点以后你按进去选出来的股票就是这些，不会多也不会少，因为这不是我一个人看到，这是很多人看到。从第一天你选什么股票到最后一天的一个统计，这是很多人看到公开的一个平台，怎么样去善用这个平台，然后我们一起去研究这个中间的过程，最后你才知道说原来在股票市场当中你不用想那么多，简单简单简单才是王道，到最后你才能够知道说用最简单才最节省时间，那最节省时间的东西呢的方法呢才是真正的方法。下半我就会来谈最近你还没有看过的个股，我稍微谈一下，待会见。大家好，欢迎回到股市未来学。我先从电脑画面带大家看一组今天的盘面的一个结构的改变。这组股票叫做电信类股，从中华电信，然后你再看台湾大哥大，再看远传。今天跌的这三档股票，其实哦，你说盘中压回百点，盘中那个100多点哦，其实这三档股票加一个台积电，跌掉大部分的指数啊，因为这个都是全指股。
这些说股本很大的权值股。那所以反而哈、哦，你把这些权值股拿掉的时候，小而美，抛弃成见，才有好的开始。小型股不是不能做，当然它的进出你必须要特别考虑你的进出的量。那小而美有标准，我每天都在帮大家找你的操作标准，而这个操作标准它是很自然的，它是很自然的告诉你说为什么这个地方上去下来，当台积电在破142的时候注意这个上去的力道。那可是这一段时间如果找不到股票的时候，它也是很自然的，因为你每天下去按你的电脑，你每天去使用你应该要改变的一个方向，平台、内容、消费者的习惯，不管你现在有没有钱，你只要是股票市场，你在做任何的进出，你就要去使用简单的工具。然后你如果说年纪很大，不管年纪多大，我都建议各位要学会简单的上网。上网够简单吧？我没有叫你去写任何的什么程式，用任何复杂的东西，就上网，上网去按去看。这个一定要改变自己，不要说我不会，一句话我不会，你告诉我。这个时代已经过去了，不管你现在几岁，不管你有钱没钱，不管你有没有时间，如果你没有时间，你要请你的秘书，请朋友帮你看。这个是一趋势嘛，昨天谈过了，两档股票超过台北股市一半的总市值，这个不是趋势吗？而这个趋势我在做给各位的过程当中，我教给各位的过程，这个就是趋势，这就是未来使用者要去改变，消费者要去改变的趋势。而这个趋势它是很自然的，选得到股票叫做好行情，选不到股票，这个行情它就自然压回，很自然的。然后你透过价位的设计，我们现在的持股比例是非常低的，所以你要趁这一现在这个时候，我们的持股比例，我们的会员朋友的持股比例很低的时候，我们要建立新的持股的时候，你要赶快跟上，不要说等我们在持股再重新建立好的时候，那个时候有些股票当我再拿给你看的时候啊，你又说啊，有没有再下一档，有没有再下一档，不要每次都这样。因为我至少都有公开跟他谈过，整个每个月到底你选股当中你选过什么样的过程。而这个选股里面，我们来看这个地方4月7号的部分、哦、那这个过程它是可以信任的，因为它跟一般的软体不一样。你软体你要告诉我你每天到底几次 你每天里面选出来的个股一大堆，选出一大堆的个股，然后每天盘后再来讲，那你可不可以讲全部 你如果说单股很好，可是你能不能公开预告如果你要做单股，那你也请你公开预告嘛，好，这不就是很公平的，我们彼此都很公平的一个方式吗？所以最近在4月7号选出来的个股里面，就是包括华航嘛，好，你还没有看到的部分在这个地方，反正你在4月底以前你都会看到，3月份你看过了，4月份你会看到。那我现在先谈一下，好，因为这里面有一些价位我要做一个清楚的说明。华航在还没有上去之前16块多，还没有上去之前16块多，这个地方我就要提醒大家注意啊。可是上去的呢，上去的怎么办？上去的要不要买？要不要买就回到你的工具里面，你要有记录嘛，然后你要去追踪这个价位当中你到底要不要做进出嘛。那所以从它的一个位置提醒，从它的基本面的一个过滤，然后再从它的价位，最后是你比较欠缺的啊，价位没回来，价位没有回来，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到最后的统计的时候，我们就不见得会有适当的价位，上面就会注明没有适当的价位，你就不会有操作的这损益的问题。好，像这个也是价位的问题，基本面帮大家过滤好了，过滤好了之后呢，你再看当时我已经要提过它的价位，你要特别注意啊，不是去追而已。所以这里面的过程里面，你再把它放大来看，我都有提醒大家，提醒我们的会员朋友了，为什么过高不要追，为什么这个地方先不要追，因为它价位没有到。但是选出来的股票
你仍然可以去追踪啊。啊，你没有时间追踪，我帮他追踪啊。生技股一样是4月7号，一样是它成长的轨道的改变，然后一样是价位有一些你要注意的地方，因为这个价位跟这里不一样啊，所以当时你看过以后，也许你说啊，这没有报名牌，你就忘记了。可是我没有忘记啊，因为所有的会员朋友都在看，很多人在监督我的操作的过程，它的价位没有进来，我就不会发出call讯。那你自己做个参考啊，因为这个股票它还是没有回来价位。那以后你在统计表里面，你在你的电脑里面，你在你的电脑里面，你就会看到无适当的价位，但是过程我都有给大家啊，过程我都有给大家，只要有适当的价位，该怎么切入，该怎么操作，你就会非常的清楚。所以这个才是一个真正的大家一个公平的环境嘛，我们彼此之间建立一个可以信任的一个公平的环境，然后借由这个环境，我不断的检讨。其实我每天在上节目之前，我都会去检讨过去这一段时间我们什么地方做得好，什么地方做得不好。那更久以前呢，有些地方没有把这些原理原则方法归纳在一起，没有用比较严格的操作标准来带会员的时候呢，或许有一些做得不好的地方我都在检讨。只有检讨才能够督促我，然后监督我用更好的方式，用更好的绩效，用更好的一个操作结果来带给各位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至于你说盘这个节目当中的分析过程该提醒的，其实我都有适度的提醒大家，这个也是你在别的地方看不到的。所以在检讨的过程里面，每天检讨的过程当中，当然有不断的进步。而这个进步里面，老朋友我也要说一句，当然过去我们在检讨的过程当中，我现在开始有能力多关照的地方，只要你愿意打个电话进来跟我们一起在这整个公平的环境当中去做操作，在这整个很公开的，不是说公平的，其实本来全世界没有公平的啦，因为同样一档股票你要怎么进怎么出，它不见得是公平的，可是至少是公开的。在这个公开的过程当中，我就有能力帮大家做一个特别的关照，所以 老朋友你可以做一个联络。那还有一个是，至少我这两年当中教给各位的方法简单可以用，简单可以用。你等一下对一下价位，这是31块，这51块，31块、51块，好，这个叫做标股。可是这个标股呢，我一开始就跟他提醒他没有基本面啊，你也看到了没有基本面，你看到了，那以后会变成什么？我也讲过啊，如果只是少数一两个人去买，那就不值得，不值得每天在节目当中一直在讲。但是没有基本面是我严格的条件啊，比较严格的条件啊。如果把条件放松，至少它的方法是有用的啊。那这个方法有用，31块、51块，从31块到51块的过程当中，就会变成私房菜。私房小菜，这还是小菜而已，真正有私房大菜的时候，我就不会放在这里，我会放在这个地方。私房小菜也好，私房大菜也好，我都希望各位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你来监督，我来帮你关注，你来监督，我来帮你关注，有任何需要服务的地方，跟我们线上的服务人直接打电话联系。明天再会，拜拜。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